吴司徒，你说的那个准备什么变魔术，就是这个大木箱啊？哎，京城少恩无躁，文章全凭棋手，好戏永远在后头啊。 你看见了没有？真肯定是那个贱人，为了博君上一笑，想出的法子。天外飞仙，后。金山，这就是。 下人勾引男人还挺有两下子，贱人，一个小小的美人，竟敢在本宫面前放肆！哼，小狗子，考验你忠心的时候到了。啊？你去说服君上，去黑山和刑部狩猎。我跟君上不熟，我说的他未必能听嘛。你看你。 干什么？君上，幸好老臣手脚灵活，婉嫔美人没摔着吧？多谢司徒大人。君上，婉嫔美人和老臣商量，准备给君上跳一曲近身的舞。没想到她不小心摔着了。哎呀，微臣也打扮了君上的鲫鱼汤，真是罪该万死。请君上息怒。 是婉嫔愚笨，都怪我没有练好舞技就来献丑，请君上不要责怪司徒大人。没事没事，起来吧。婉嫔美人，上来，陪寡人喝杯酒。啊！小子这么贱，还想挨打？以后给我老实点，听到没有？啊！ 李大人，下去吧。诺，没事吧？哎，没。
没事没事，为李大人效劳是杜仲的荣幸，杜仲万死不辞。这小子傻傻的，不过倒挺能干，以后可以重用。李大人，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好好表现。好好表现？什么意思啊？哎，看什么看？哟，难不成你是不是也看上这个小狐狸精了？本宫刚才吩咐给你的任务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啊！去说服君上去黑山河行宫狩猎。那本宫就给你七天时间，你要是办成的话，本宫对你重重有赏；你要是办不成的话，哼，会怎么样啊？本宫就通知少府，说你以下犯上，按律法车裂致死。不用这样吧，紫苏娘娘。我能不能斗胆问一句，为什么一定要到黑山河行宫啊？你看这一个小小的美人都敢使出浑身解数来勾引君上，那要是本宫不出点杀手锏，怎么能让君上拜倒在本宫的石榴裙下呢？啊，我明白了，紫苏娘娘，您是想在青山绿水旁花前月下迎着小风唱小曲儿，就跟君上一起。哎，对呀，既已看上了这个娘们的话，半下就安全了。这样的话，他就可以耐心的准备行刺。好办法。哎，你干什么你？啊，我告诉你，如果要是办不成的话，你就别回来见本宫了。紫苏娘娘，您放心。我跟各大妓院的头牌都有交情，要不我帮您问问他们有没有什么法宝，那都是金子招牌，质量有保证啊。本宫天生丽质，用不着那些破玩意儿。啊啊啊！你真的很漂亮啊！啊，寡人想问你一句，婉嫔美人，你的寝宫在哪里啊？婉嫔身上都是汗，君上还是不要亲近婉嫔为好。没关系，寡人不介意。君上息怒，婉嫔只想把最好的一面呈现给君上。君上，婉嫔美人是个有个性的女子啊。个性好，寡人喜欢有个性啊。喂，吓我一跳，刚才老色鬼是不是摸你了？我心情不好，让我单独待一会儿。这个老色鬼我宰了他，宰也轮不到你呀，那是我的事。夏儿，这是在宫里，你得小心点，那老色鬼什么事都干得出来，你说万一他把你给那什么了，那我怎么办？你别说季良不会放过我，我都不会放过我自己。我自己心里有数。哎，你赶快动手，我不放心呢。我现在已经不是两个肩膀扛个脑袋的傻丫头了，我会以大局为重的。哎，我有一个办法，既能稳住季，还能不让他对你那个。你就赶紧出宫就是帮我了，义父会告诉你该怎么办的。出宫？哎，别，我在宫里安全的很。哎，姬良知道他短时间内呢把你弄不出宫，他又不想让你侍寝，他得靠我，说不定我们可以靠他刺杀姬。这是大家的意思？什么大家的意思？分明就是李独活的意思。我不出去。你说不出去就不出去呀、啊、跟呀。君上，太子和李太医令已经在相府候着了，传召他们去商议选定禁卫军统领一事。胡司徒，你陪寡人一起去吧。诺君上。真是这么难干。
什么事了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啊，应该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。我还要在宫里待多久啊？看见金羽那个色样，我真演不下去。哎，演不下去要演下去，小不忍则乱大谋嘛。哎，快点回寝宫休息，都火会帮你处理后面的事啊。不要再让高伯进宫了。啊，知道了，那是肯定的，我会把他看住的啊。你有没有觉得禁卫军将领多半还是不信任宁王？我们把这件事情想得太简单了。姬仲有没有被送回去？这事儿还用说呀？我早就办妥了，姬良是绝对找不到证据的。走。葛无事他竟然病了，哎呀，我真是太倒霉了。现在宫中的禁卫军一切正常，唯一的两个知情人也被杀了，可是军中现在有哪些是西门恩的人没有人知道啊。现在李都和西门恩配合默契有点难对付，必须想个办法把他们俩拆散才行。诺，除掉姬良，让姬乙封你为禁卫军统领，等咱们大权在握再动手。禁卫军统领一职至关重要，姬乙是不会随便把他交给外姓势力的。你觉得姬良见了姬乙会说些什么？我会启奏父王，让我暂领禁卫军统领一职，待有了合适的人选，我再让出兵权。虽然之前有过几次闹剧，不过我相信父亲是不会拒绝儿子的。只是微臣担心他李独活会不会让太子您坐稳此位啊。他一定会制造事端，所以我得处处提防。李太医令。太子请。请。巡什么山？耽误老子玩女人！军令如山，我们也没办法呀。大哥，喝杯酒休息一下再走吧。兄弟，等喝饱了以后，咱们再回军营。这样不好吧？咱们才巡了一半，要是蔡将军知道了，会惩罚我们的。他娘的，这山是老子地盘，不要说蔡将军了，就军上在，老子也说一不二，说话绝不含糊。看没看？这荒郊野外的不许老子吹牛皮啊！九龙根部落早就被太子夷为平地了，哪来的余党？九龙根部落可是最大的蛮夷部落，就算有一两个苟且偷生的，那也成不了气候。九龙根部落也算是执拗耳，尚有可能把其他部落联合起来报复咱们呢。报复？谁他娘的敢报复？兄弟们，到前面休息一会儿，走。走。这样。这样。这样。哎呦，喝多了，哎呀，you
就报复了。你咬我，爷，饶命啊，爷！哼，饶你个头！山河狩猎，这么讲还算靠谱哦。季良刚刚占领了禁卫军统领，一定会随驾保护。哎，这位紫素娘娘，真的如你所说的那样吗？风骚，那身材，绝无仅有了。倒是个办法。山林野地肯定比宫里更容易下手，而且我也想好了对付姬良的办法，半夏也不至于受到伤害。等等，高宝哥，你怎么知道那个人的身材绝无仅有啊？切，我不仅知道他身材，连他身上几颗痣我都知道。这些你都知道？你今后干什么去了？你真是太卑鄙无耻下流了。你们把我从宫里弄出来就是个错误的开始，现在你们还把我这样。狗宝，我不是怕你进宫闹事吗？谁在说话呢？这，哎呀，狗宝啊，事情都过了这么久了啊，你师兄也是一时错手，他的内心比你痛苦啊。别跟我说，跟师父说。哎呀，你还跟师父说？你真卑鄙无耻下流，你太过分。哎呀，杜火呀，让我讲的什么这什么什么什么这哎，此计倒是可行。但是我只怕如何说服姬乙而不被姬良怀疑吗？对，但是我现在是如履薄冰啊。既然你们犹豫不决，不如问天买卦。对呀，苍天是心如明镜的。哎，那你这么讲就靠谱吗？那就快把我放开吧。丁香，打开，放了他。真假？放开。正面朝上的话，就按我说的。好好好，来了啊！哎，来来来。哎，我还没扔呢。哎，嘿，去！哎呀，快点啊！找找感觉了吗？来了啊！这，事大了！在哪儿啊？是反面。哎呀，多谢老天爷指点明路啊！天意啊，没有办法了，只能这样了。嘿嘿，狗宝哥，狗宝哥，师傅，狗宝哥，完了，他跑了。嘿，这个小崽子又玩我们是吧？啊，爹，他不会又去宫里了吧？哎，郑王宫是他家呀，想进就进，想出就出啊。李独活想让半夏侍寝，至于为什么我就不知道了。但是这个人呢，其心可诛啊。我自有办法对付这个王八蛋。刚好有这么个好去处，可以把君上支开，破坏他们的计划。我一得知这个消息，我就马上溜出来报告太子了。这件事我现在就去找父王提，正好我也想狩猎散散心。哎，太子英明。哎，太子，您知道我是怎么溜出宫的吗？哎呦，那可真是险象环生啊，我差点没命啊，我是左挪右闪。啊，有什么事直接向我汇报。啊，哎呀，
哎，爽死了！哎，三位公公，有没有觉得舒服一点啊？舒服。哎，真神嘞！刚才我这儿还腰酸腿疼的，这一下好嘞。三位公公，以后身体哪儿不舒服就找小狗子，小狗子呀，包你们满意啊。你说你对我们这么好，先干啥呀？我能干什么呀？三位公公不是伺候君上的前辈吗？我指望着你们提拔提拔的。别兜圈子了，说吧，想让我们帮你干嘛呀？哎，君上去黑山河狩猎，召了你，还有紫苏同行。不过你放心啊，我已经搞定了安排侍寝的小太监，到时候啊，把紫苏的牌子放在第一位。没招人怀疑吧？当然不会了，我本身就是紫苏的内侍，我给他找机会伺候君上，那合情合理嘛。可是侍寝的事，还不是姬一句话吗？哼，你忘了姬良了是吧？我们俩早就商量好了，怎么让你蒙混过关，再加上一个风情万种的紫苏，保你安全。没看出来，你还真有两下子吗？哼，当然了，我宝爷出来混，靠的都是这个。不知道毒火会不会去？又是李毒火。切！哎呀，寡人在深宫里憋了那么久，正想出去游山玩水，这次我们三个人可以在外面把臂同游，喝酒吃肉，大家可以畅谈三天三夜。遵命。退下吧。哎，大舅子，我早就想和你共饮三百杯了。拼酒，好主意。不过咱们得先说好，谁要是先喝吐了该怎么办？全听大舅子的。谁先喝吐的，死一言为定。夏儿，怎么今天想见我？跪下，宫里有规矩。姬良拜见婉嫔美人。你们先下去吧。谁让我现在是你父王的美人呢？可是你也知道，这并非我所愿。与其跟你父王，朕还不如跟你呢。非得来这么一个破地儿干嘛呀？晦气。这个地方你忘了，你曾经把我关在这儿，而且这儿最安全，有我们两个人的回忆。开门。诺。哎，你们都退下吧。诺。请。下去。诺。
这就是个疯子，啊，不用理他。哎，别躲呀！哎，回来。这么好的良辰吉日，你就不想喝点酒，助助兴吗？这上哪儿弄酒去啊？还是你有心。你说，太子和婉平美人在里面干什么呢？再废话，割了你舌头！诺。是，谁干的？啊！哎呀！你，毛孩子活得不耐烦了！你这是妨碍公务，小心吃牢饭！对对对，给我抓了！哎，你看。葛巫师，您不是葛巫师吗？啊，是啊。哎，牢头呢？牢头啊，早就上吊死了。哎呀，娘这位，哎呀，作孽呀，作孽！都怪我生病了，没时间给他做法，他也不回去厉鬼害死。哎呀，他罪有应得啊。哇，哎呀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年轻人，你印堂发黑呀！啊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哎呀，不好，情况不好，严重的很呢。哎呀，那我呢，葛巫师？你呀，你有血光之灾。啊？不会吧？您怎么算的呀？不信？就说你们两个有血光之灾，还不信？哎，香儿，香儿，香儿姐姐，义父。怎么样？搞定了，搞定了。重儿，来，留心。重儿，慢慢吃，别噎着。谢谢姐姐，谢谢姐姐。慢慢吃啊，慢慢吃。夏儿姐姐，你可真厉害。竟然能想出这么淫荡的方法探监，是狗宝教我的。哦，那就合理了。重儿，你再坚持几日，过几天我就救你出去，我们把属于我们的东西拿回来。好吧，好吧，你们下次什么时候来看我？我经常来看你。老鼠，老鼠，老鼠不能吃呀，吃了长尾巴，以后不要吃了啊！别吃。丁香，收拾一下。义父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怕一会儿季莲会醒，你们快走吧。保重啊。夏儿姐姐，狗宝在宫里怎么样啊？哎呀。这小子属猫，九条命，死不了他。我走啊，夏儿姐姐，帮我照顾他啊。保重啊。我会经常来看你的，我会想办法把你救出去。
娘的，足足追了五条街，这毛孩子太能跑了。你怎么了？行了，起来。哎呀，多亏我闺女那两棍子打散了厉鬼啊，要不然你们两个没几天就会死。还不赶快谢谢本姑娘啊！下跪就免了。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好，不谢了啊，好自为之啊。没事。太子没出来过吧？没有。刚才怎么了？你喝醉了。我喝醉了？头怎么这么疼啊？那发生什么了？完事儿了，回宫吧。完事儿了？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啊？你回不回？不回，我让君上送你回去。回，等等我。哎，他那个表情啊，我都能想象得到，一定非常精彩。不过话说回来啊，那姬良对你真的没话说，你吃定他。我说的不是这个，我担心的是我弟弟，他现在这个样子，以后怎么继承大统啊？哎呀，这你不用担心。等改天你弟弟什么时候当上了君上，啊，我宝爷带他玩几天，保证他马上变成纯爷们儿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不许教坏我弟弟啊。哎呀，我不带他逛妓院。后宫里这么多女人都是他的，用不着。哎呀，到时候我跟他称兄道弟了，我就求他一件事儿。什么事儿啊？把你赏给我呀，让我当国舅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换个手。微臣拜见婉嫔美人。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啊！你给我闭嘴！你们俩怎么回事？阁前有耳，你们不知道吗？万一被人听见怎么办？一进来就教训人，你以为你是孔子啊？夏儿，他没有脑子，你也没有脑子吗？谁没脑子？挖出来上秤不知道多少斤呢！好了，狗宝。你快去紫苏娘娘那儿吧。夏儿，你以后想去看弟弟，就直接告诉我，这样太危险了。你别担心，总这样的话会让人怀疑的。放心吧，我自己会想办法的。那你要小心。客官，您看这跳得多好啊！哎呦，官爷您来了！哎，官爷，来，你喝我的嘛，喝嘛，客官好。哎呀，来喝我的。哎呀，美女，美酒。你怎么？来，我陪你喝酒。岳父大人，你喝。
醉了？没有，该回家了。来人，该回家了。对，走走。那我先走了啊。走。司徒大人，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啊？你们这是保护我还是软禁我呢？司徒大人，我们是奉命行事，保护您的安全。请您不要让我们难做呀！我不跟你们计较啊，你们都是我的孙子，装不装都是孙子。哎呀，季良啊，哈哈，你这个小王八羔子，你眼里还有我这个老丈人吗？啊！司徒大人，请息怒。哎，孝有三呐，大尊尊亲，其次俘虏，其下能养。哼，装孙子吧！哼，哎呀，哎呀，爹！哎呀，好女儿啊，你这是来探监来了？哎，瞧您说的，女儿啊，给您带了壶好酒，来，您尝尝。这个我得喝。您以后要是想喝酒，就在咱自己家喝好了，别去那些声色场所了，对您的名声啊不好。名声？嗯，你爹现在还有什么名声啊？你夫君让我在家里休养，等君上狩猎回来，这明眼人一听就知道这不信任我呀。哎呀，爹现在名声在这朝堂上是捡都捡不起来。爹，有些话不中听，可是女儿还是得说。嗯，您还是离那个李独活远点吧。啊，哦，这事儿啊，哎呀，这事你爹我心里有数啊。有数就好，来再喝点。哎，这这回事啊！不小心撞到两个孩子，快点下去看看。小子，没命了！少打光棍！哎呀，这刀太狠了！没命了！哎，醒醒啊！醒醒啊！死了！不应该啊，脉搏还跳着，去找谁？应该不远。把你身上的反贼味洗洗干净。季良，咱们可是一家人，你忘了父王告诉我们的话了吗？让我们齐心协力。齐心协力？哎呀，这没有外人，把你的面具收起来吧。季凌，你可是禁卫军的统领，这事儿如果让父王知道了，不会饶了你的。你还想兵变啊？你以为你是谁呀？不是我妹妹看上你，你一辈子都是下人。哎，太子，太子，太子，打了有外伤，那可不好。笑什么？说，是不是你把半夏引进宫的？是不是你安排他请赐的？你为什么觉得半夏进宫是我的阴谋？不是你还能有谁？季凌，自从我娶了你妹妹之后，我跟半夏一丁点关系都没有。她
进宫做了美人，都是他自己的意思。切，放屁！行，不见棺材不落泪。宋王，宋王。